可能大家已经知道啦，澳洲个航空公司澳航咧就决定咧暂时咧将20,000人咧系休息，佢唔系解雇啊，系暂时冇出冇薪假期啊，大家先放晒啲有薪假期先，放完之后继续放冇薪假期。咁啊，等咩咧？等个行业再需要人手时，就叫翻你翻嚟做嘢。而家暂时就系冇工翻，冇人出。当然啊，除咗啲有薪假期，你放完有薪假期就冇啦。咁就唔知要放几耐，可能咧就系一个月、两个月，可能三个月，可能半年，可能一年，唔知几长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咧就起码咧喺本来为我哋个行业工作嘅大批人咧，而家就暂时变咗失业啦。咁因此咧，政府嘅救济金冇办法唔出多啲，系咪？咁另外咧就系、我哋嗰个疫情啦。咁我琴日同大家讲过，大部分感染者嘅来源咧系来自欧美嘅。咁咧就我哋嘅总理咁啊 Scott Morrison 啦吓，亦都喺电台咧讲就话咧，因为美国佢哋唔够试验剂，所以咧喺社区入边有好多人受咗感染而唔知道，因此咧好多喺美国或者欧洲嚟澳洲嘅人将个病菌带咗嚟澳洲，我哋嘅主要嘅来源，我哋呢度澳洲主要嘅来源唔系中国，而系咧欧美，亦都唔好咧错误地咧指责话中国呢个系个病毒。这个病毒不是中国做的，这个问我说 是我们的首相说的，他就说现在我们有这里有些东西可能要变卖，也不排除中国的商人可以入来买我们澳洲有的东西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我希望大家记住，就是在现在这个这经济现在会非常差的情况之下，大家呢就要尽量保护好自己。一个好的经济的季节性的缓慢，咁咧系 cash is king 啊，冇乜所谓，你揸住咩资产都好，总之你唔好俾人哋逼仓，将你自己最有价值嘅资产俾人哋鉴平鉴贱买啦，咁你就可以渡过呢一个难关。但是如果这个是一个经济性的改革，是会使到某些国家的货币完全变成是纸的话，就未必是 cash is king， 而是 asset is king， 个 asset 个资产呢不可以是纸资产，不可以是纸黄金钞票股票啦，啲纸资产咧个浮动性会好大，而且咧输赢之间咧系你自己控制唔到噶。一啲实际嘅资产，你架车、你间屋、你个厂、你笪地，呢啲咧喺经济过后一样系资产。如果需要嘅话，将你哋嗰啲现金流转做实物。就算是买真系嘅旧黄金，都可能会好过揸住系旧钱。当然咧，买旧黄金个黄金咧就唔食得吓，冇乜价值可言啊。但系咧过后咧，啲人又会将个黄金价钱翻上嚟嘅。所以如果大家可以转嘅话，最好转到一啲咧可以直接生产食物或者生产有用嘅嘢。讲容易嗬，我都知道。拜拜。